Walk 出發，去一轉北歐風格的鐵道遊。由名古屋站出發一個半鐘之後咧，就去到我今日嘅目的地天龍奔靈湖鐵道啦。千里迢迢就是為了趕上這班七彩繽紛的列車，不是天天都有的。天兵线上有一辆非常特别的列车，叫做慢火列车。全车采用芬兰品牌 Mary Meco 印花的窗帘及座位头套，色彩缤纷，满满少女风格，同时弥漫着怀旧气氛。列车开到佐久米站附近，车站旁边是一片蓝色海岸，一大群水鸟在列车旁展翅飞翔，场面非常壮观。今天还有另一个目的地，就是拥有相同设计风格的都田站。在天兵线其中一个站都田站，将无人车站打造成色彩缤纷的世界，而车站入面的 cafe 更加在2015年荣获 Good Design Award， 最适合慢活慢旅行。店内同样使用 Mary Meco 品牌的餐具，加上七彩花俏设计，难怪大受日本女性欢迎。大家会不会好奇，到底是谁这么费心打造乡村列车跟无人车站？工程就是基地位于都田的都田建设公司。由都田站行15分钟就可以去到 Dolores 的基地，呢度有餐厅，有生活用品店，中意生活品味的朋友可以嚟呢度寻下宝噶。其实 Dolores 这个名字是把 Dream Love 和 Freedom 合在一起，结合设计及休闲，把乡村小镇改造成一个风格时尚的度假村。当中当然少不了 Mary Meco 专门店，款式眼花缭乱。好靓啊个袋，19,440 yen。环保袋就平啲，4,500 yen。另一间也很吸睛的店就是 Fabric， 顾名思义是贩售来自北欧的可爱布料，光是用看的已经很幸福。这里还设有荣获2016年 Good Design Award 的民宿设施白之 Minka， 将120年历史的老宅重新改造，结合自然材料与朴素设计，加上周边民宅少，环境清幽舒适。